怎么能带狗上飞机跟你坐在一起？码住，码住，开始！看见这个标志了吗？没有错，我们坐的是。只有这些城市可以去。我说1、2、3，截图来，1、2、3，截图。当然了，也不是所有的狗都可以去的，这些狗是去不了。1、2、3，截图。如果这些你都满足了，那你要去准备这些东西。我们以上海为例，首先你得有这个，还有这个。打电话给动物检疫局，告诉他你的航班号，然后办理后边的这个检疫证明。办完以后给航空公司打电话，他会给你发短信，然后让你上传你的证明。确定无后就可以预定宠物进客舱的位置了。注意，一架飞机只能带2只狗，一个人只能带1只。恭喜你快成功了！现在你只需要准备以下几个东西，首先就是包，尺寸在这儿，截图。然后你需要准备的是让它变成鸭嘴兽的橡胶嘴套，还有一片人乳负重的8度空间纸尿裤，并且还要穿一件衣服。然后就是去缴费，金额在这儿。工作人员会带我们去安检，然后上飞机，记住只能坐最后一排。这3件事绝对不能做：第一，给它喂水；第二，给它喂饭；第三，把飞机窗户打开透气。你一定好奇在飞机上会哭闹吗？会，不信你看。怎么了？